看到鱼尾纹，不见的。一个礼拜最起码用成这个样子了，一个礼拜就是老啦，老有鱼尾纹跟没有鱼尾纹差很多。年纪是什么？在干嘛？你知道我最近接过新戏，我来演24周岁的大学生，但你看我的鱼尾纹，平常是叫你好好保养，看你脸这么垂这么松滑，是老的沙皮狗啊。老也吵了，来来，我先帮你敷黄金。你上次介绍我之后，我很努力在用哎。可以紧致、提拉、亮白跟修护哦。皱纹的地方帮我加强一下。不久了，皮肤看起来怪很紧哎。敷完面膜加这个皱纹克星，里面啊还有医美最爱的有类肉毒杆菌支撑六生态哦。抚平干纹，加强胶原蛋白，有生物糖胶可以去皱、修复肌肤，将这些成分高效穿透肌肤底层，全面紧实哦。不错，什么保湿啊？但重点是我皱纹还在啊！我是仙丹了哎，自己乖乖用7天啦，有没有认真撸啊？那鱼尾啊、法令啊、轮廓线。这化妆师说哦，我脸的皮肤啊变得很保湿，然后很亮。当然会变嫩啦、啊，因为这里面有橄榄果油烹饪修护肌肤，洋甘菊、大根子萃取积雪草保湿舒缓，有这些成分。不哭啊，我去，我妆你女儿了。嗯嗯，乖点、哦。来，对，轮廓线我帮你加强。啊，就是要让由下往上拉上去，往上拉。撸满撸好撸紧。第五天，我们来看看这个男人。哇哦，越来越夸张，就躺在这里用。这个很方便啊。对不对？我一边滑手机，一边看电视，都可以用啊。平常都那么低头，怎么看手机啊？那双下巴都跑出来了。所以是要录一下双下巴，对不对？平常住家是都没那么认真，现在为了美，干脆大便马上就录了。你知道？而且重点，我录了这几天，我皮肤算比较敏感的，但是我都没有过敏的。好像也没什么，红红的那种过敏反应。没有过敏的反应，对啊。那个鱼尾纹啊，那些皱纹啊，帮我那个加强一下。最后一天了，对不对？好好的弄一下。深深的鱼尾纹，超有效的耶！真假的？真假的？真的，不用怀疑，你有看。真的哎，看到鱼尾纹不见的。那个鱼尾纹就是那条啦。我挤成这个样子都没有了。我是老啦，老。鱼尾纹就离我而去了，你看，有鱼尾纹跟没有鱼尾纹差很多。年纪十岁老公，你嫩你嫩，没有，对，就没那么水了。我老公脸到底有多大？那用量有多凶？一个礼拜最起码用成这个样子了，一个礼拜是不是效果非常好？是不是都拉提紧致了？这两个东西配在一起也太神奇了吧！所以继续录，继续录。为了年轻，我们就是要天天录脸，天天录脸，对。